这个女人被狠狠甩了一巴掌，你绝对猜不到她干了什么。刑法第347条第二款，携带毒品50克以上，最高判处死刑。你知道你带多少吗？5公斤5000克。杨妈，别跟我杨妈，你这次触犯的是法律，你犯法了，知道吗？你想让我死吗？这天警局里收到消息，下午4点在商场有活干。他们一批人跟着出货人，另一批跟着送货人。在出货人拿到货款时顺利将其逮住，可意外的是杨妈一路跟着送货人来到菜市场，发现了不对劲儿，背货的竟然是自己的女儿小暖。菜市场里鱼龙混杂，为了不打草惊蛇，杨妈只能一边紧跟女儿一边等待支援。但此时出货人的头接到消息，货款没有到手，于是他们决定先把货拿回来。此时杨妈被小贩缠住了，一个不注意，坏人们想把小暖带走，却刚好被下来买菜的雷哥看到。雷哥就是小暖的爸爸，他想都没想就冲了过去，却被一群壮汉拦住。但雷哥不是好惹的，两下就抢过了壮汉的刀，把他们打趴在地。最后在一栋烂尾楼里追到了女儿，但坏人逃跑太快，身份不明，只留了一个僵尸手机。女儿是救了回来，但她对自己的行为似乎并不知情，态度嚣张得很。你干嘛？你什么态度？你管我什么态度？我说了不。经过审讯才知道，今天下午一个叫小玉的女人给他打电话，让他跑腿送化妆品，酬劳是小暖偶像的见面会门票。小暖想都没想就答应了，原来自己就是个背锅的。但菜市场里那把遗落的刀被人捡了起来，这到底是有意陷害还是无意背锅？真相还没有那么简单。雷哥刚回来就被人用枪顶着脑袋，理由是小玉被害案的重大嫌疑人。委屈至极的他询问着上司：我玩命追毒品的时候你在哪？我差点被人活埋的时候你在哪？我告诉你，我没杀人，我没杀人，你听清楚了吗？雷哥始终说自己什么也没干，但小玉确实死了，生前还发来一条视频，声称是被小暖的爸爸威胁，在他身上发现了雷哥的毛发，凶器上还有雷哥的指纹。但就在刚刚，雷哥经历了一场生死搏斗，出货人不肯罢休，带走了小暖，并让雷哥带上被警察缴收的货去换人，货不能给他们，人却要救。杨妈接到指示一路跟着他，但还是跟丢了。雷哥单枪匹马来到了目的地，女儿身上被绑了炸弹，本来可以人货全留的雷哥不得不妥协。我把东西扔下去，你找人在下面接着。原来炸弹不过是障眼法，女儿是救下了，但货也被对方拿走了。雷哥和杨妈追了出去，雷哥敏锐地推测出车辆信息，很快找到了他们藏身的地方。虽然对方人多势众，但都不是雷哥的对手。雷哥顺利拿回了货，出门却没有看到杨妈的人，反被一群人从背后围攻，最后体力不支的雷哥被打晕，和晕倒的杨妈一起被带到了树林里，对方打算把他们活埋了。但这群人明显小看了从小学拳击的雷哥，他起身就干倒了其中一个人，再反身去追开车逃跑的几个人。最终在警察的帮助下，人和货都拦下了，刚刚拼完命，回来就被当成嫌疑人抓了起来。雷哥怎么能不崩溃？他百口莫辩，被关了起来，折了不少兄弟的出货人气急败坏。牢里的雷哥他们没办法，就把目标放在了小暖身上。这个男人突然头晕抽搐，被送到了医院，但是他是要越狱，因为就在今天上午，小暖出事了。出货人第一次下手没有成功，又实施了第二次，找人假扮成医生给小暖下了毒。5个小时内没拿到解药，小暖就没命了。雷哥之前也中过这种毒，所以再熟悉不过。逃跑路上，雷哥遇到一个奇怪的人，仿佛知道这一切。东郊养殖场，这是唯一的线索。雷哥只身前往养殖场里，看似是猪肉加工的地方，但其实就是个窝点。而那些告诉雷哥地点的人是这群人的死对头，只不过想借雷哥的手把他们一锅端了。事实上这里并没有解药。药吗？什么药啊？时间越来越少，解药还没有拿到。就在雷哥万念俱灰之时，口袋里掉出一张名片，是另一个地点。雷哥赶到时发现，他要找的人就是告诉他养殖场的人，解药就在他手上。为了赶回去救小暖，雷哥没有跟男人周旋太久。等雷哥赶到时，小暖已经没了心跳。虽然一觉醒来多了个这么大的女儿，让他莫名其妙，但相处久了，他对这个女儿是真喜欢。雷哥不想放弃，他握着小暖的手，听到女儿的心跳慢慢恢复。而雷哥，虽然警察找到了在小玉被害时他的不在场证明，但因为越狱，雷哥再次被抓了起来。故事还在继续，在监狱里又有一场腥风血雨在等着雷哥。